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大飞哥。今天呢，给咱们大家带来的是一款 AE 模板和音效素材管理工具 AE To Do。它呢可以快速的预览 AE 模板和可视化音效，通过方便的快捷搜索和分类查找呢，可以快速的定位我们目标素材。这样说很没有这个直观的表现力。那么我这里呢给大家进行了一个截图。我先给大家展示一下它这个功能，不然的话呢，大家可能就会失去学习的兴趣。首先呢，我们先看一下它的这个搜索功能。这就是我们软件的一个界面，在这里搜索呢，只需要它是一款外置的一个软件我们只需要搜索，比如说搜索图形科技什么的，它直接就会帮我们这种管理的素材呢进行查找再一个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视频预览。视频预览呢，我们可以看到，直接在我们这个管理器里面呢，拖动我们这个鼠标呢，就可以快速的预览我们这个查找的这个视频。好，那另外一个呢，还是音频预览。那音频预览的话呢，我们在这边呢，可以直接在这个上面快速的拖动去查找我们所需要的这个音乐以及它的这个高潮还有它的这个起伏落伏等等，就可以快速的查找到我们所需要的音乐和音效。再来看一下这个功能这里呢就是可以快速的去发送到我们通过这个软件呢，可以快速的去发送到我们 AE 当中去使用我们的这个素材。好。那么还有很多功能，那么下面呢给大家进行一个真实的一个操作展示。首先呢，我们以管理员进行身份进行运行，把我们软件呢进行安装。我们安装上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呢，它可以管理大量的这种 AE 模板例如你有很多的这个非常漂亮的这个 AE 模板对这个 AE 工程呢进行一个管理，可以快速的去使用这个 AE 模板。那么我们首次打开的话呢，它是什么都没有，然后呢让我们去创建这个资源库。那我这里呢给大家说一下关于这个 AE 模板的一个使用，怎么去使用我们这样一个 AE 模板呢？首先呢，将它这个预览视频现在有点卡住了比如说我给大家进行就拿一个为例吧，随便拿一个吧，就拿这个吧。电脑有点卡。然后呢，将这两个文件呢，比如说你要管理到这个文件夹、新建文件夹里面呢，首先呢，对我们这个 AE 工程呢进行一个解压。我们都知道 AE 呢无法导入这个不解压的文件，对不对？那我们将这个就删掉。我们呢将这个名字呢，这个视频的名字和这个文件夹的名字呢，一定要让它是一样的。我们可以这种命名。它这个文件夹的命名呢有3种方式。第一种呢就是这种直接让这个文件夹的名字和这个视频的名字一样。第二种呢是可以加一个这个 folder，这是我们英文的空格，然后输入这个文件夹这样命名也是可以的。那么里边的这个视频的这个名字呢我们也让它是一样的。我们工程的这个名字呢，比如说这个工程的名字，对不对？让它和我们的这个外边的这个名字是一样的。这样的话呢，就可以因为它里面已经有了一个了，对不对？我们就不需要它有这个了，就不需要再去改了。那这样一来，我们就可以去管理了。我们包括接下来我再给大家弄几个，我先暂停一下，给大家多弄几个。好的，我这里呢给大家然后弄了6个，然后总共弄了6个。然后这个文件名呢，有的是这样命名的，对不对？一样的，有的是一个文件夹的，有的是英文的这种都是可以的。有这种3种命名就可以了。然后呢，这里面的这个一定要是一样的一样的之后呢，我们去打开我们这样的一个管理器。那首先呢是创建资源库。
选择这个文件夹。好，创建资源库之后呢，我们在这边呢，给它重命名一下，这个是 A1，因为这是 A1 模板嘛，对不对 ？A1 模板，A 模板库。好，创建这个完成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呢，去添加我们这个导入素材。导入素材呢，我们就选择我们这样一个文件夹。那么这个软件呢，会自动的帮我们去分析、添加我们这样一个预览工程。我们可以看到呢，我们这样导入进来的这个 AE 模板呢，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我们的电脑上这个 AE 呢，上面是没有打开的，对不对？我们呢只需要把这个鼠标呢放到我们这个上面来，它就可以进行预览了还有这种视图可以全屏预览，还有这种可以放大，然后这样方便我们去查找搜索我们这个模板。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呢有这个名字三维光柱，对不对？当我们有大量的模板，成千上万的模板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快速的在这里进行搜索。比如说三维，然后呢，因为你看它都带三维，所以呢都搜索出来了，对不对？那么我们也可以直接把这个名字直接复制给大家进行一个复制要知道名字的话，比如说科技类的，对吧？三维类的，把这个删掉。那么它呢就只预览这一个模板，对不对？它可以快速搜索，而且我们可以快速预览，比如说鼠标往这一放，它就自动播放，而且还可以就是来回拖的时候呢，速度也非常快。我们可以看，对不对？它可以非常快的去预览这样一个模板最重要的一个是什么呢？最重要的一个是它可以直接在我们的 AE 中进行打开，比如说这个模板发送到 AE 当中在默认应用中打开，那么我选择这个发送到 AE， 那么我们的 AE 呢就会自动的去帮我们打开这个 AE 模板不需要我们再去导入这个 AE 模板呀干什么的，直接就在这里面进行更改了，可以快速的帮我们去制作一些项目，对不对？然后呢就这样可以快速的去制作一些效果。好这里呢新建一个项目，刚才可能打开有点问题我们重新再打开一下，比如说打开这个 AE 模板，它就直接发送到我的这个 AE 当中进行这个使用了。好，这个字体缺失，然后没关系。这个是保存，怎么我的 AE 老是闪退那我直接打开我们的这个 AE 吧，可能我的这个 AE 出现了一点问题，那么我们直接呢打开。那直接在这里面呢进行一个发送，我们再来看一下，发送到 AE 当中。那我们这个项目呢就打开了，我们去找到它这个总的一个工程，就可以
去更改我们这个 A 模板了，对不对？这样可以非常快速的去制作我们的这个 AE，而且呢，它不会损坏原有的格式。我们比如说再发，好，非常吵，它可以添加好几个这个 A 工程到这里面来，我们可以一次性编辑多个工程，比如说这是第一个 A 模板，这是第二个 A 模板的话呢，对不对？那你只需要双击这个就可以去预览第二个 A 模板了，非常非常方便，就是一个直接快速搜索我们需要的模板，对不对？你比如说科技，对吧？你要是有很多的话呢，对吧？它就把这种风格的给你都找出来了，然后你只需要在这里进行这个发送到 AE 当中，就可以进行使用了。那除了这个呢，我们还可以导入一些去分类的话，还可以去管理我们的这个音乐素材。当我们有大量的这个音乐素材的时候呢，也是可以进行管理的。那我这里看看有没有这个积极向上宣传片，比如说这有一些音乐。那我不建议大家把这个分类呢分到这个里面来，我们可以再新建一个音乐的一个素材文件夹。那这里给大家演示呢，就不给大家进行再分类了。然后主要是导入音乐素材，我们来看一下，好，对吧？然后它导入了很多音乐，我们在制作 AE 工程的时候呢，音乐也是必不可少的，对不对？我们可以你看，可以快速定位，我们鼠标拖到哪儿，它就显到哪儿。你看，这个音乐你要是有命名的话，对不对？对不对？我们可以就是在这分类里再进行创建分类，然后等等，我们可以快速的可视化的去管理我们的这个素材，包括 AE 工程和我们的音乐素材，以及我们的这些视频镜头。我们视频镜头的话呢，也是可以的，我们可以再导入别的素材，对不对？添加分类。这个是镜头，那你可以再导入一些标有这个文件名的一些镜头。我电脑上我看有没有啊？我这里面有这个镜头，就拿一些这个历史影像，就选这个吧。这里呢就是只导入一些，这是抖音的一些小视频，但是我就是模拟它是一些零碎的一些视频镜头。为什么要给大家进行这个展示呢？大家等一会儿就知道了。它可以快速的去发送到我们的 AE 当中，然后帮我们快速的去制作这个 AE 工程，可以管理我们大量的这个素材，节省我们工作的时间成本。当我们有大量的这个素材模板这样进行管理之后，我们可以快速的在这里面进行挑选自己所需要的镜头，然后发送到我们 AE 当中或者是 PR 当中进行一个使用，对不对？非常非常方便。非常好的一个管理神器，它可以大大的提升我们的工作效率，对不对？我们可以预览模板之后进行打开，
然后还可以可视化进行音频的这种听歌，然后呢还可以管理大量的，例如这是很多一个视频镜头，那还可以管理大量的视频镜头，那么还可以直接发送到我们这个 AE 当中。我们比如说，我发送到 AE 当中，那直接就导入到我们 AE 当中了，我们就可以快速的将这个素材呢添加到我们这个 AE 工程当中来，对不对？非常非常方便。那还可以，你看发送到 AE 当中，直接发送就行了，不用我们去查找到这个素材再去导入，省去了很多步骤。那音乐呢也是一样，发送到 AE 当中呢，直接把它添加进来就可以进行使用了，对不对？非常非常方便。好，那这款软件呢就给大家进行讲解到这里。有需要这款软件的同学们呢，请联系一下老师片尾的微信二维码来获取软件。